夏嬌相隔多年再接拍内地古装剧《永夜星河》，近日网上有曝光的照片，可以见到身穿浅蓝色古装的她美丽灵动，而另一张白色古装服就伴随着繁花飘扬，尽显仙女气质，令到不少网民直指颜值更胜女主角虞书欣。据知阿娇饰演的角色前期单纯，后期变怨女，反转效果相当之大，真是非常期待她的演出。